当然啊，今仔日哈，咱这个幸亏咱这个活动哦，当然也是特别为了庆祝咱的高登山、咱的公车奖哦，提上小庙、中大万岁以及咱的丈夫千岁哦，咱这个了敬的活动哦，相信着大家全部一定会非常的成功，非常的圆满。啊，当然哈，咱这个哈，了敬的这个活动哦，感谢着来自着咱全台各地咱的好朋友，当然不管是北部、中部、南部的朋友，今天都一起来共襄盛举、共沐神恩。啊，要听候着哈，咱的性感。啊，当然，刚刚的公车用咱这个红票。啊，当然呢，今天大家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就是希望今天这一场的盛会更加成功，更加圆满了。所以，宝贝，这几处，麦力刚小姐来给那里来赞助单位，特别感谢到是我们民雄、我们福记堂的好朋友。那呢，也感谢到我们吴家瑞吴董事长、苏玉燕苏董事长、苏志勇苏董事长哦，一同来做品唱。所以在我们今天四点到六点哦，两个小时里面呢，但会准备到很精彩的节目，让我们现场与会的朋友呢，都可以度过最愉快的我们的下午时光哦。那接下来呢，先来介绍一下我是今天的节目主持人应璇，那陪伴大家这个两个小时的时间，希望今天我所带来的歌曲呢，大家都能够喜爱。首先呢，带来这首最近哦，这个非常非常火红的一首好歌，好不好？送给我们今天全场当中的好朋友，共同来做欣赏，带来这首《夜深比一更无半》，谢谢。相相思思，痴痴挂挂思，归魂是你。怎样是相思，是酒字，怎怪心思，你为故里。来来一去，一去为什自由也是抗议？那么爱那看光色子，愿意用伤心的两月修炼机。一杯爱恨已经下，一杯心酸的红啊。饮酒的讲一个，饮酒的笑一个，我无醉过。情会换成多浪费，一段爱恨已经下，一段心酸的味道。我无的一条梦，我破的一条脚，伊无讲伊的心里已经有别人。你的不断感情。来来去去，对对面是自由也是抗议。哪都爱哪怕讲自己，面对伤心的人就会受力气。一杯烟滚一饮下，一杯心酸的红啊。饮酒的讲一讲，饮酒的唱一讲，我无醉过来，只会换成无人陪。
接下来带来这一首的音乐，来自许富凯的歌曲《一心病一斤五八郎》。在我们这个时间呢、哦。